唐小雪，宁州市第二人民医院。唐小雪，你也太不够朋友了。你说你走朋友啥关系嘛？你给我说一声嘛。说好的一起去支边，一起参加云南泼水节。哦，搞半天你混起会耍，你说？一个人去总比两个人去好。管住我不管，一定要调回定州。是调不回来，我要嫁回来。没错，我给你找个好人家，没人要你，我要你啊！唐小雪同学。啊，校长，你好。好。我跟唐小姐有话要说。哦，夏儿，再见。再见。把你分到第二人民医院，还满意吗？满意，谢谢领导。啊，这就好，这就好。这些年来你在我们学校，我对你照顾不周，我给你道歉，你都包涵。祝你以后工作顺利，啊！我是宋科长，宋副科长，好不好？没想到你还挺有本事。什么叫没想到？哦，没想到你还来找我。口是心非。就是没想到，本来我对你早就死心了。什么？我说，我对你早就死心了。不是，你等会儿啊。哎呀，你刚才这话，我得好好琢磨琢磨呀。你的意思是说，之前你对我动过心？切，少蹬鼻子上脸啊！现在心跳恢复了。嗯嗯嗯嗯嗯。喂，喂，说话呀！我就是想知道，你是怎么虎口拔牙？把留在宁州的两个名额硬生生的给我抢过来一个，而且还是我最想去的二院。哎呀，虾有虾路，蟹有蟹路，小鸡不尿尿，各有各的道。切，不说拉倒。不过你这次确实干得漂亮，我没看走眼，没拖错人。哎呀，哎呦。你又哪儿疼啊？我哪儿都舒服。哎呀，被你这么一夸，我浑身上下我都软了。哟，臭不要脸，贱骨头！哎，本姑娘今儿高兴，晚上请你吃饭吧。你说你挑这日子，晚上我约人了。成心是吧？你就一副科长啊，摆什么臭谱啊？谁上你们医院副科上班去了？真是！我晚上真有饭局，还是重要饭局。要不你陪我一块儿去？凭什么我陪你去啊？那换一说法，我邀请你出席，合适吗？我去。没什么不合适的，都是朋友，你打扮漂亮点就行，别给我跌份。是你别给我跌份。行，说定了，晚上6点宁州饭店，不见不散。切。好消息，关系到您幸福的晚年。让你妈幸福可以，先让你爸活过来。
妈，你怎么这样啊？这还怎么聊天啊？你要是知道这好消息不幸福的话，爸在天上都不答应。整天疯疯癫癫的，没个正形。来，妈，您先坐下，我给我爸先上炷香。爸，感谢您在天有灵，保佑女儿唐小雪心想事成，如愿以偿。谢谢爸。疯够了吧？妈，我分配下来了，您猜我分哪儿去了？宁州第二人民医院，全宁州只有两个名额，我就是其中一个，怎么样？我厉害吧？第二人民医院啊？你不是说他们今年不招护士吗？对呀、啊，他们本来是不招的，但因为你女儿我太优秀了，他们破格录取了。你优秀？真有眼下的。你什么意思呀？啊，我这千辛万苦想尽了辙，把自个儿留在您身边，为了将来好好照顾您。您特不高兴是吧？成，那我就把名额让给别人，我去云南支边。云南太近了，哎呦，我选个远的地儿，我要去坦桑尼亚，去非洲医疗队。太阳太阳像一把金锁，月亮月亮像一把银锁，嘿，交给你也交给我，看谁能织出美好的生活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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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没说实话啊！要说你姐优秀，被别人破格录取，我信。就你，从小到大在班上考试，从来没超过前十名，一次三好生都没拿到过，连入团还是去年的事儿。我就知道您不待见我，打小就不待见我。在您眼里，我姐什么都好，我做什么您都看不上。说，你是怎么办到的？是不是又走歪门邪道了？您怎么就不想想这机会是我自个儿争取来的呀？那要是我不争取，天上能掉馅饼吗？再说了，走歪门邪道也得走对呀，那不走对也没用啊。你哪有那本事啊？说说吧，你是怎么办到的？哎，妈，你觉得我穿这身好看吗？啊，我跟你说正事儿呢。我也跟您说正事儿呢。你说来来去去就这么几件衣服，连件新的都没有，都快烦死了。我现在上班了，我将来要挣好多好多的钱，我要把百货公司所有的衣服都买回来，我天天换着穿，一天穿一件。哎呀，你回答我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嘛？哎妈，我这儿忙着呢。哎，晚上我不陪您吃饭了啊，我有饭局，忙着呢，走了。谢谢你保佑啊，小雪终于留在宁州了。以后别再来了。说过，这五年了，我要陪你一起做。你来看我，赵阿姨不知道吧？你说的对，人不能只顾自己，我不能再害人了，所以我请求你以后别再来了。你是为我坐的牢，不来看你我会良心不安。你就是再来我也不会见你。
长青哥。我给你们介绍一下啊，这位呢是我的表妹唐小雪，这位是广东大名鼎鼎的霸王花吴婷婷吴总。什么霸王花？别听他胡说八道，叫吴婷婷。吴总好。里边聊吗？怎么没听你说起过呀？有个这么漂亮的表妹。我们家呀是一美人窝子，一个赛一个漂亮，就她这模样排不上老大。这边来。我说两句啊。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？大家都是吴总的朋友，也就是我宋建国的朋友。今天小弟招呼不周，还请多多包涵。这一杯我先干为敬。宋科长痛快。副科，建国兄弟啊。年轻有为，年轻有为呀！啊，来，我们敬一下年轻有为的宋副科长。谢谢，对。不过慢着，在喝这杯酒之前呢，我给大家出道考题。你们看啊，吴总和建国兄弟在一起打一成语，啊？什么成语啊？郎才女貌啊！刘总，您别乱点鸳鸯谱了，我比他大。他是我弟，嘿，这老话说得好吗？女大三抱金砖，说得对，吴总就是我的大金砖。谁是你的大金砖啊？你再拿我开玩笑，这酒我还不喝了。你看刘总怨你，人家不喝了，你看看，对，怪我，哎呦喂，我这，哎，这是真的怪我。那建国兄弟，这娘子生气了，哄哄呀。说哄就哄吧，那不显得我太没出息了？再说了。这女人是哄出来的吗？女人是疼出来的。那你说说，你打算怎么疼我呀？你想我怎么疼你啊？哎，建国兄弟。你们两个要不喝杯交杯酒啊？哎，大家说怎么样？好主意！哎，交杯酒！交杯酒！就是交杯酒吗？吴总，走着。来，交杯酒！摆上！建国兄弟啊，这两年我们家乡是大兴土木啊，钢材十分的紧俏，尤其是这螺纹钢。不瞒您说呀，我的两个工程啊都停工了，这工人都回家抱孩子去了。您知道吗？这停一天工。我这大团结的花花的就没有了。哎，为了这螺纹钢啊，我最远跑到过漠河。哎，漠河你知道吗？啊，知道，在黑龙江的最北边，中苏边境上。对。哎，听吴总说你神通广大，没有办不成的事儿。建国兄弟，你看能不能帮老哥弄点螺纹钢啊？哎呦，这刘总你可高看我了，吴总他给我刨坑呢啊！刨坑？我就跟你刨了，你跳是不跳？跳，必须跳。吴总刨的坑，那也是甜蜜的坑啊。螺纹钢，这东西我知道。现在市面上特别紧张，有条子你都拿不着。
关键是没现货。不过既然吴总发话了，那我也表个态，只要宁州地界上有，我保证给你弄来。建国，嗯，冲你这句话，我连喝三杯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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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来一杯。好，好，好。你那个漂亮的表妹呢？有事先撤了。是你表妹。好。唐小雪，我越想越不对劲儿，你没说实话。工作的事儿到底是谁给你办的？我累了，不想说这事儿。这件事你今天必须跟我说清楚，你别跟我说是邱正宇他爸办的啊，不可能。要是的话，邱正宇那孩子早就跟我说了。是宋建国，你找宋建国办的。说话呀，是不是？是，是宋建国，我就是找他办的。行了吗？让我猜着了，这天底下就没有白吃的午餐，宋建国就不是什么好玩意儿。你说，他到底有没有给你提什么非分的要求？他也配跟我提要求？以后有事我还找他，我不要上他了。他们宋家欠我们一条命，他就应该还。你把我和你爸的脸都丢尽了，你怎么那么贱呢？你说他到底把你怎么样了？说，他到底把你怎么样了？你给我起来，你给我站起来，你站起来给我说清楚。你想让我说什么呀？你不就想知道他是不是把我睡了吗？不要脸！是，我是不要脸。谁能让我留在宁州，我就陪谁睡。事儿要办砸了，不也栽你的面吗？那我就等你的好消息。嗯。冲你这态度，这顿饭我买单。让早结了，这是我的地盘，用不着你买单。你怎么一个人在外边坐着呀？跟妈吵架了？
心里又不是不知道，你就顺着点他。别哭了，少管我。我还没问你呢，你这么晚干嘛去了？你又去给那宋长青龙复习资料了？唐小雨，你别忘了，当初你是怎么答应爸的？我知道该怎么做。听话，天这么晚了，外面凉，跟姐回屋。我想有人待会儿，行不行？不好意思，宋长青说他今天身体不舒服，不能见你们了。出门啊！你这大年三十的也不陪你妈过年，还出来逛、啊？我哥坐牢了，我爸在山东老家没回来，家里就剩我跟我妈俩人。你说这年过起来还有什么劲呢？也是，小雨家也特别冷清，所以我说弄点年货给他们送去。来，帮我开门。这什么呀？啊？切，这拐杖啊？啊？这叫鳗鱼干好吗？听说在日本价比黄金，国内根本搞不到，全出口给小日本了。挺有门道的啊！我能有什么门道？还不是靠山吃山，都是那孝敬老爷子的。来来，搭把手。哎哎哎！哎呀，行了，这箱年货我收下了啊！别，接过。你要想要，下回哥们再给你弄。今儿这不行，这我得送给唐小雨去。小雨，眼里就剩唐小雨了吧？放心，这箱年货落不到别人手里，还是唐家的。什么意思？我妈非得让我代表我们家去给唐家拜年。哎，你说就我们两家这关系，我不整点横货，人能让我进门吗？那要你拿去了，我拿什么送啊？就目前这形势，是你重要还是我们两家关系重要？小心眼儿吧。再者说了啊。你现在不适宜上赶子给唐小雨送东西，人唐小雨多清高一女孩啊！
就这些东西就想把人拿下了？油多不坏菜啊。那得看你做什么菜。唐小雨是凉拌粉皮儿。什么？油搁多了下不了嘴儿。哎，行了行了，大年初二老地方请你搓一顿啊，我再使使劲儿把唐小雨约出来陪你一块吃饭。真的假的？我什么时候骗过你啊？得了，谢谢啊。还是强盗。谁呀？过年好。你来干嘛？给你们送年货。我们家不需要，留着自己吃吧。哎，别，我们家有，吃不完。哎呀，你走吧。谁呀？哎，这嚷嚷什么呢？我给你们拜年来了。姐，别拦着，东西搁那儿吧。哎，还是小雪好说话。谢谢啊。小雪啥呀？怎么了？咱们家正缺年货呢。宋建国，拿着你东西赶紧走。哎，小雪，拿着你东西赶紧走。阿姨新年好，祝阿姨身体健康，心想事成，万事如意。谁放他进来的？自个儿窜进来的，阿姨，这点年货不成敬意，请您笑纳，请您笑纳。受不起，把东西拿走。你拿不拿？不是我大老远搬来的，阿姨。哎，哎呦！哎，妈，你这干什么呀？咱跟人赌气，不跟东西较劲啊！你有点不知事情啊你！吃饱了再说，管那么多干什么呀？扔了太便宜他了，全都留下，一个都不许扔。香姨，来！哎，阿姨，你让开！哎，这可是邱正宇制备的，费了好大的劲呢。让开！唐小雨，你要敢扔，我就跟你急！行了，不值当的啊，是我不好，是我的错，啊，我不好，这是我不好，我的错啊，我的错，那个，阿姨您消消气儿啊，我这就走，走了。宋建国，你给我回来！我问你，小雪工作的事儿，是不是你办的？不是，我哪有那本事啊？这是邱正宇他爸办的。真的不是你办的？真不是，阿姨您高看我了。宋建国，你是不是男人啊？是你办的又怎么样？你有什么不敢承认的？又不是把谁给睡了，你怕什么？小雪，你说话怎么这么难听啊？本来就是。妈，姐，今儿当着宋建国的面，我再说一遍。别以为你给我办点事儿就有什么了不起，那你应该的，你们宋家欠我们的几辈子都还不清。没错。我就是来还债的。行了，东西送到了，你滚蛋吧。阿姨，新年快乐。
我们的生活充满阳光，充满阳光。妈，你笑一个嘛！我今年不光买了鞭炮，我也买了礼花。这大年三十没点响动，那能叫过年吗？是吧？团圆年，团圆年，这过的就是团圆二字儿。你看我们家，四分五裂的。就算只剩下咱俩人，也得把这年过得红红火火的。一会儿吃完饺子，我就带您下楼放炮去。这噼里啪啦炮声一响，您的烦恼就烟消云散了。就你会哄妈开心。哎，你刚才去周阿姨家怎么样啊？还能怎么样啊？让人给撵出来了呗。幸亏您听我的话，没去。你说当初，这小雨和长青真有了孩子，那该多好啊！妈，你就别提这事儿了呀。我一想起我撒的这谎，我就觉得对不起你和我爸。儿子，你从小到大说的谎话里，就这一个，妈爱听。妈，这是我亲手做的葱烤鲫鱼，你最爱吃的，多吃两口。老头儿，今天我陪你多喝几杯，咱们好好过个年啊。你爸不想见到你，你没资格给他鞠躬。你滚！妈，今儿是大年三十儿，大家一起吃个团圆饭。闭嘴！
自从爸走了以后，你一句话也没跟我说过，这比打我、骂我，让我心里更难受。你说，我要怎么做，你才肯原谅我呀？我每天都在跟自己说，别想了，别想了，再想，你爸也活不过来了。可我就是控制不住我自己，我愿意去死。